When the door is closed inside, we'll never say goodbye and never see again. 五虎蛋，我要打了。OK，叫。做队长还是兴趣。我靠，退组可以退得慢。来，我要认真打的哦。打一万多。哎，感觉可以，感觉可以。感觉打很快。可以哦，可以哦，我可以打赢哦。我可以打两万多 ，OK 的 ，OK 的，很稳。靠杯啊，老师哎，感觉是可以啊，我再专注打一次，我真的受不了。他写多少？80万吧。反正真的是要注意一下。真的，小心反盾。一直念对，一直念对，小心反盾，小心反盾。哎，我看到了 ，nice， 再来。还好没有打下去。来吧，不要角落，你干嘛？快打赢！快打赢了！我快成功了！冲啊下那个，笑死！他反盾，他要反盾了，真的啊！再来啊！真的是他妈把我当病猫
没了，再来呀、欸，他是要用反盾了。没有，我想太多了。嫩，我还问你打死了，结果还没。嫩，有了 ，nice， 强化型 LAB 联盟战地方块，太爽了！解锁，结束后可以选择收领奖励，不要选择，我已经选择过了、啊，再选择下。艾莉西亚是武器 ，nice， 打赢了，好爽哎、欸！好了 ，LAB 系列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。我的退曲终于快要过合作伙伴了，超爽的！也快要到圣诞节了，我打算送点礼物给一路支持我的一些粉丝和观众。下一次影片应该就会说了。哦，还有，我前天去电影院把《游戏人生》剧场版看完了，真的很精彩。但是我觉得可能要先看过小说，不然不懂点真的太多了。最后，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帮我点一下订阅。和点一下那个小铃铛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啊，我们转职啊，白痴哦。